天上课前啊，我们先一起来唱首歌，好吗？好。我的家里有个人很酷，三头六臂，刀枪不入。他的手掌有一点粗，牵着我学会了走路。谢谢你光顾我的小怪物，你是我写过最美的情书。又扣住一个假的幸福，爱的咿呀风雨无阻。老爸老爸，我们去哪里呀？有我在酒店，不怕地不怕。宝贝宝贝，我是你的大树，一生陪你看日出。好听的一首歌，是第一次当你的老爸，我们的心情都有点复杂。你拼命发芽，我白了头发，一起写下一撇一捺。老爸老爸，我们去哪里呀？有我在就天不怕地不怕。宝贝宝贝，我是你的大树，一生陪你看日出。我的老爸是个神话，搞定老妈觉得风华，就算有一天掉光了牙，我也可以火辣辣。老爸老爸，我们去哪里呀？有我在就天不怕地不怕。宝贝宝贝，我是你的大树，一生陪你看日出。好，歌我们就唱到这儿，上课。小朋友早。老师早。请坐。刚才歌曲里唱的牵着你的手，我学会了走路，这个人是谁呀？爸爸。一起告诉我。爸爸。嗯，今天啊，我们就来聊一聊爸爸。说说，你有一个怎样的爸爸？举手。我有一个爱唱歌的爸爸，因为他总是带我出去玩的时候在车里唱歌。哦，爱唱歌，这是个好兴趣。你说。真勤劳，为家打拼着。石月如，你说。我有个会发脾气的爸爸，因为他每次打电话就要哇啦哇啦大叫。哦，发脾气可不是一件好事。陈林旭。我有一个没有耐心的爸爸，因为他还没有听我把话讲完就开始骂我。哦，这个习惯可不好，可要好好提醒爸爸。看来啊，在我们每个小朋友的心目当中，爸爸都是不一样的。今天啊，我们要一起来读一本绘本，绘本的名字就叫我爸爸。哦，你们已经知道了，猜到了是吗？哎，看王老师来写一写。前一阶段啊，我们学过不少绘本，谁能告诉王老师阅读绘本我们要读什么？杨景琦。哦，请坐。看来啊，我们掌握的很扎实。那还等什么？跟同桌交流一下，你在封面上读到了哪些信息？开始。我在封面上看到了
谁来说？谢一方。我看到这本书的名字，我爸爸。嗯，三个醒目的大字。张新威。我看到了这本书本的主人公，我爸爸。多大的一个人啊，在做鬼脸呢。沈一伦。我看到了这本绘本的翻译，于志荣。哦，这么小的字你都发现了。王老师告诉你，他的翻译名字叫于志莹，因为字比较小。还看到了什么？水正浩。我还看到了这本书的文图翻译，文图作者安东尼布朗。哦，还看到了这本书的作者安东尼布朗。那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他。安东尼布朗啊，曾经获得过儿童文学界的最高荣誉国际安徒生大奖，他还被誉为超现实派画家，英国卫报更是称赞他为天才，真了不起的一个人物。继续交流，还有吗？你说。我看到了这本书的出版社，湖北出版社。哦，这么小的字你都能发现，看来啊，你读的绘本真不少，已经把绘本的要素都记住了。看来绘本都已经会读了，绘本封面上的信息我们也了解了。接下来，哎，这是绘本的环衬和扉页，仔细观察一下，你有什么问题吗？胡一。为什么面包上的图案有？为什么面包上有黄格子的图案？是呀，这跟我们平时吃的面包可不一样，王老师也觉得纳闷呢。付明慧。哎，对呀，为什么要这样画呢？不着急，咱们留着这两个问题，相信我们读完了绘本就能找到答案，好吗？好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那我们的故事就要开始了，请出今天的主人公，发表一下你对他的看法。开始投票。还有七个小朋友，还有一个，谁没有投？提交了吗？都投了吗？投了。哦，投了。那可能电脑上的显示出了一点小小的问题。哎呀，投票了，大多数的小朋友都怎么样？不喜欢这个爸爸。为什么不喜欢他？你说。看上去他很邋遢，因为一只领子翻在外面，一只领子翻在里面。嗯，是的，有点邋遢。陈远。我看起来他还刚刚睡醒的样子。嗯，眼睛都还没有睁开来呢。刘一郎。我觉得这个爸爸很不注意形象，因为他头发乱糟糟的。是，似乎头发还没有梳好呢。徐胜。我不喜欢这个爸爸，因为他不注意卫生，全都脏兮兮。哦，看上去似乎有点那么脏，有点那么邋遢，怪不得大家都不太喜欢他。哎，可是啊，安东尼却说，一起读。这是我爸爸，他真很棒。哎，到底他的爸爸放在哪儿呢？接下来王老师就请大家小组合作，一先读一读，在三个板块当中选择其中的一个板块，四人小组读一读。二，用王老师给的句式来说一说这个板块中的爸爸棒在哪儿。开始。是吧？
就不管他，他已经点错了，就从这儿开始，就从这儿开始不管了。你应该读的是第一版吧，是吗？那就从这儿开始，一样的呀。好了，交流一下，不要去晃动它，容易卡死机器。你没有是吗？有，一起读，不用一个一个读，一起读就可以，好吗？好的。杨九琦是组长。好了，就把 pad 拿过来，人坐正，退出去。都讨论完了，是吗？是。好的。那接下来啊。交流的时候就可以看着你屏幕上的内容，好吗？好。好，先来先交流。李世辉，你们选择的是第几板块？哦，好的，第一板块，你来说。请坐。是啊，什么都不怕的爸爸真棒，请坐。还有吗？也选择第一板块的来交流。严欣瑶，我爸爸是个大力士，他敢跟大力士摔跤，也是个跑步健将，在运动会的比赛中他轻轻松松就跑了第一名。我爸爸真的很棒。是呀，这样的爸爸可真棒。还有人想要说一说吗？爸爸还棒在哪儿了？汪长景，我爸爸是个巨人，可以从月亮上跳过去，还是个杂技演员，可以走高空绳索。我爸爸真的很棒。请坐。太了不起了，能从月亮上跳过去，还会走高空绳索。大家一起看第二组图片，这里的盘子哦，带着勺子跑路了。这里还有一只带着母牛花纹的小狗，这可不是安东尼随便画的，这来自安东尼的家乡的一首童谣，而且这首童谣啊是他的爸爸教他的，所以他印象深刻。想不想来念一念？想。逗你玩，逗你玩，很有意思的一首童谣，背起。逗你玩，逗你玩，小猫真有趣啊。刚才这个板块当中大家交流了，我爸爸真的很棒，谁能来为大家读一读这段话？陈林旭，我爸爸什么都不怕，连坏蛋大野狼也不怕，他可以从月亮上跳过去，还会走高空绳索，不会掉下去，他敢跟大力士摔跤，在运动会的比赛中他轻轻松松就跑了第一名。我爸爸真的很棒。哦，请坐。他在读的时候那种自豪感情不自禁的就出来了，你们感受到了吗？感受到了。
想想也来夸夸这位爸爸。想。那就一起来吧。我爸爸什么都不怕，背起。我爸爸什么都不怕，连坏蛋大野狼也不怕。他可以从月亮上跳过去，还会走高空绳索，不会掉下去。他敢跟大力士摔跤，在运动会的比赛中，他轻轻松松。要听你们一读，我也感觉到这位爸爸很棒。这样的爸爸非常的，用个词儿来形容他，你说他真的很了不起。了不起还是怎样的？你说举世无双。哦，举世无双，世界上再也找不到一个。这段话里告诉我们，这个爸爸可真，你说无所畏惧。无所畏惧，是啊，真勇敢。还有吗？你说无所不能，不仅勇敢，而且这个爸爸还能从月亮上跳过去。王老师也给他一个词儿，叫哦，这样的爸爸勇敢灵活，怪不得安东尼要说我爸爸真的很棒。继续交流，还有吗？其余的板块，选择第二、第三板块的来交流一下。沈一伦，我选择的是第二板块。嗯。我爸爸像马一样吃的多，游的像鱼一样游的快。我爸爸真的很棒。嗯，吃的多，力气大，游的快，真灵活，是不是？请坐，的确很棒。你说。是呀，又强壮又快乐的爸爸当然棒了。胡一，我爸爸像房子一样高大，也像泰迪熊一样柔软。我爸爸真的很棒。哎，这样的爸爸让你感到很温暖似的。还有吗？你说。我爸爸像猫头鹰一样聪明，也像小丑一样，有时会干一些傻事。我爸爸真的很棒。哦，请坐。哎，读了这一段，一会儿说爸爸聪明，一会儿又说爸爸会干傻事。你有什么问题吗？周佩成，这不就矛盾了吗？是呀，到底爸爸是聪明的还是干傻事的呢？仔细观察观察图片，爸爸干了什么傻事呀？宇浩。请坐，把自己的头发梳成了扫帚一样的形状。爸爸，这样说来一点也不聪明了嘛？干傻事的爸爸怎么会聪明呢？陈若曦，你说。因为他会逗我开心。哦，爸爸干傻事，你来补充。嗯，其实爸爸不是那种，不是那种不聪明的傻，而是为了想要逗我开心的那种。哦，你体会到了，原来爸爸干傻事是为了逗我开心。你能不能来说一说？刘一郎，当我闷闷不乐时，爸爸会做一些傻事，只是为了逗我开心。其实爸爸一点都不傻。说得真好。还有吗？毛琴，你说。当我不开心时，爸爸会做一些傻事，只是为了逗我开心。其实爸爸一点也不傻。请坐。张麦。当我考试考不好的时候，爸爸会做一些傻事，只是为了安慰我。其实爸爸一点都不傻。我相信爸爸这样安慰你了，你的心情马上就好起来了，是吧？还有吗？王子轩。当我无聊时，爸爸做一些傻事，只是为了让我开心起来。其实爸爸一点都不傻。嗯，这样的爸爸的确不傻。那如果也让你用个词儿来形容这一板块当中的爸爸，你觉得这样的爸爸让你觉得？徐艳茹，与众不同。
与众不同还有其他的词儿吗？你说。很温馨。很温馨，很温暖。除了温暖，还让我们感到这样的爸爸独一无二。杨馨予。很了不起。谢一帆。哦，让我觉得非常的幸福。王老师也给大家一个词，让我感到亲切无比。怪不得安东尼要说，我爸爸真的很棒。继续交流，爸爸还棒在哪儿？还有第三板块，许一凡，你来说。我选择的是第三板块。我爸爸是个伟大的舞蹈家，也是个了不起的歌唱家。我爸爸真的很棒。哦，说得真好，又会跳舞又会唱歌，真棒。还有吗？选择第三板块的秋天。我爸爸可以把足球踢得一流，也可以逗得我哈哈大笑。我爸爸真的很棒。哦，请坐。这样的爸爸的确很棒。哎，看一下，这是谁的爸爸？你来说，你为什么把爸爸画成这个样子？我爸爸踢足球的时候是最帅的。哦，在你心目当中，踢足球的爸爸最帅了。再来看看，这是谁的爸爸？你说为什么会画成这个样子？因为爸爸经常会在我不开心的时候做一些傻事，像这样的闹子，只是为了逗我开心。哦，请坐。看来你的爸爸很幽默，让你觉得幸福无比，是不是？哎，那学到这儿，你来说说看，此时此刻你对这位爸爸又是什么看法呢？赶紧投一下票。这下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刚才大多数同学都是不喜欢这位爸爸，现在你们都喜欢这位爸爸了。为什么呀？谢一帆，你说。这位爸爸多才多艺。哦，刚才我们还知道了，又会唱歌又会跳舞，这样的爸爸多才多艺。还有吗？你说。这样的爸爸，要是我有这样爸爸，我会觉得我是世界上最幸福的。嗯，是啊，因为这样的爸爸不仅勇敢，温暖亲切又多才多艺。怪不得安东尼要说，我爸爸真的很棒。瞧，他说我爱他，而且你知道吗？一起读。他也爱我，永远爱我。爱是要用心来付出的，所以爱的繁体字当中有一个心，爱的付出与接受，那就叫做爱。王老师忽然发现我们的绘本可以这样读，我爱爸爸。还可以这样读，爸爸爱我。这就是爱的回流。一起读。这是我爸爸，他真的很棒。读绘本啊，我们不仅要读里面的文字，还要学会仔细观察。哦，你们都知道了，那接下来就跟小伙伴一起重温整本绘本，仔细观察一下什么图案在这本绘本当中是反复出现的呢？开始。转过去，对。
记了，是吧？对，等一下，不着急，如果没有点咖啡，两个人合看一下，好吗？对对对，好，开始吧。读呀，看，读好了，那就赶紧看一下。把它转过去，对，哎，好好合作。看好了，读好了，知道了就可以交流了，什么图案是吧？那就算了，没关系。速度加快，读完了还要讨论一下，你怎么就坐回去了呢？对不对？没关系的，啊，好了好了，就回来了啊。好，大多数小组啊都已经讨论完毕了，那我来听一听大家有没有什么新的发现？谁来说？来，水正浩。我发现中文格子图案，我发现中文格子图案反复出现。哦，看来你们小组看得非常仔细。瞧，棕黄相间的格子图案啊，是反复出现的，不仅在扉页环衬上有，而且在每一页的。哦，在每一页的图片身上，主人公的身上都有。你看这个，哪怕画的并不是爸爸，但我们却知道这是爸爸。为什么呀？因为你来告诉我。因为他穿的衣服就是黄格子相间的衣服。请坐。因为这件衣服在每一个爸爸身上都出现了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在安东尼的心目当中，他的爸爸就是他心中的英雄，但是在安东尼17岁那一年，爸爸因病突然去世了，他再也不能和爸爸一起画画，再也不能和爸爸一起踢球，更不能对爸爸说一声我爱你。而这一件棕黄相间的格子睡衣成了爸爸唯一的遗物，所以这一件棕黄相间的图案出现在每一页上。现在你知道为什么每一页上都要有这个格子图案了吗？你说。因为这个是爸爸临死前的礼物。请坐。这还代表了什么？你说。很爱他的爸爸，这是安东尼对爸爸的思念，他把这种思念画成了一本绘本。继续交流，还有吗？傅明慧。哦，太阳不是在每一页都有。王老师仔细找了找，在这本绘本上有好几页上都出现了太阳。当爸爸赶跑大野狼的时候，太阳出现在门上。当爸爸走高空绳索的时候，瞧，太阳又出现在了袜上。哎，真有意思。当我拥抱爸爸的时候，太阳
又出现在了纽扣上。是呀，太阳到处都是。瞧，我们画爸爸的时候，谁也给爸爸的图上画了个太阳。你说你为什么这样画？因为我站在爸爸身边，我会感到很温暖。爸爸像太阳一样温暖着你，是吗？请坐，继续交流。还有没有什么发现？耿恩哈，我发现爸爸逗我笑的时候，纽扣是一个笑脸。我发现我抱爸爸的时候，纽扣是一颗太阳。哦，你观察的可真仔细。我们来看一看，爸爸做鬼脸的时候，纽扣竟然变成了笑脸。当我拥抱爸爸的时候，纽扣又变成了太阳。哎呀，我们班的小朋友可真了不起，观察的可真仔细。或许我们的爸爸长得并不帅气，可能眼睛还一高一低，或许我们的爸爸有些邋遢，胡子还没有刮干净就会来亲我们，扎得我们的脸有那么点儿疼。或许我们的爸爸没有高大的个子，甚至胖的都走不快，但是我们知道爸爸就在我们的身边。让我们一起来赞美他。这是我爸爸，他真的很棒。是啊，这样的爸爸真的很棒。再读好。这是我爸爸，他真的很棒。想不想也来夸夸你们的爸爸？赶紧小组里说一说，开始。太感动了是吗？好的，赶紧来夸一夸。好，来吧。好的，好。没事，让他去吧，我们已经不需要了。好了，不哭了啊。谁来说？谢一帆，请你们一组。我爸爸像老虎一样保护着我，我爸爸像大地一样守卫着我，我爸爸像鱼一样每时每刻都守护着我，爸爸像猫头鹰一样日夜守护着我。这就是我们的爸爸，他真的很酷。哦，时时刻刻守卫着你们的爸爸，真酷。还有哪个小组想来说一说的？王子轩，请你们一组。我爸爸像房子一样保护着我，我爸爸像小蜜蜂一样勤劳工作，我爸爸像蚊子一样关爱着我，我爸爸像公牛一样强壮。这就是我们的爸爸，他真的很棒。真的很棒。是啊，请坐。能不能再自豪一些？张思怡，请你们一组，声音响一点。这样的爸爸的确了不起。还有哪个小组？来，胡一，请你们一组。我爸爸像太阳一样温暖着我，我爸爸像战士一样保护着我，我爸爸像个全才的人一样什么都会。
李诗婷，请你们一组。坐，还有吗？你们来说。我爸爸像战士一样日夜守护着我。我爸爸像头狮子一样保护着我。我爸爸像一把雨伞一样为我遮风挡雨。我爸爸像一棵大树撑住我们的家。哦，真了不起。这就是我们爸爸，他真的很了不起。嗯，好的，还有很多小组想跟王老师来交流，课后再来告诉王老师好吗？好。刚才啊，大家都说了自己的话，爸爸，那王老师想，如果王老师把刚才大家所说的也编成一本绘本，这就成了我们自己创作的绘本。王老师连名字都想好了，绘本的名字就叫我们的看，多了不起！这一节课我们不但学了绘本，还创作了属于我们二一班自己的绘本。赶快送给自己一朵小红花。小红花对我笑。哎，真棒！今天啊，王老师还布置了作业，今天回家和爸爸一起重温这本绘本《我爸爸》。第二个，在电子书包的平台完成一下这个练习。第三个，王老师还推荐安东尼的另外一本跟我爸爸类似的绘本，叫《我妈妈》，一起读一读好吗？好。这节课我们就上到这儿，下课。列。小朋友，请休息。老师，请休息。坐下。